如果你不是沙巴人，我相信你根本没印象。说起来很惭愧，外国游客可能比半岛大马人更清楚沙巴苏靠的所在，因为这是沙巴的热门旅游景点之一。苏靠就坐落在大马第二长的河流松埃基纳巴汤岸的下游，平坦的流域累积了肥沃的沉淀物，成为各种动植物最佳栖息地。这一次的钓鱼精系列要带大家到这个神秘的沙巴内陆探险，揭开全马第二大河流的钓况。俗话说，猛龙不及地头虫。我们通过关系找上了一群热情的三打根钓友，如果没有他们的帮忙，要在物资及交通不方便的沙巴内陆钓鱼实在不简单。我们必须自备交通工具，最重要的还是必需品汽油。无可否认，沙巴州的汽油走私活动很猖狂，间接地连累了我们，添加汽油变得极致麻烦和琐碎。所以我经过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二桶油，好大阵仗嗰啲。来自三打根的兰姐负责交通，这位巾帼不让须眉的女生。驾着他的四驱车一点都不温柔，你看，在联邦公路上竟然时速120公里奔跑。从三打根出发，必须费时车程3小时才到达苏靠河畔。